学期啊，第一次就是参加肖老师的黑管班，然后我觉得很开心，就是以前从来不知道有这样快乐的地方，可以就是认识这么多喜欢乐器的朋友，然后就从以前啊，就到现在已经好久再也没有站上音乐厅，觉得肖老师提供这个机会啊，让我们到音乐厅表演，真的是一个很棒、很棒、很棒的。然后谢谢老师，谢谢。